你一定要记住啊！莲藕买回来，不要老是拿去炖汤了，你就跟我这么去做，好吃又下饭。莲藕先切成丁，然后再切成片，水开下1勺盐，再放点白醋，这样煮的莲藕才不会发黑。煮熟捞出，另起锅，放入8毛钱五花肉，把它的牛油炒出来，再放葱姜蒜、干辣椒，煸炒出香味。每天都在认真的教做菜，给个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来上一包这种我家常备的冬菜，它是用雪里红腌制好的，配料表也非常的干净，开袋就可以吃了。用它来炒个肉末，烧个鱼，用它来炖个豆腐，都非常的好吃。放入莲藕，加点生抽提咸，快速的给它翻炒均匀，就可以出锅。莲藕这样做，香辣有味，好吃又下饭，赶紧去做吧。